Here I go, here I go again. We just keep on repeating. Here we go, here we go again. I'm so tired, so fed up of you messing with my buzz. You shut down, had enough. I'm just looking for that rush. I'm so tired, so fed up. 提到 Lexus 的 RX， 我第一次试驾初代 RX 是20年前，那时候你会觉得这是一台相当新潮的 SUV， 累积到现在上市已经超过20年，而它在台湾的市占率也突破了6万台，它可以说是不断的在进化，等于男女老少，你只要开到 RX， 你会发现它都有适合每一个人的那一种特点，等于它有很高的包容度，尤其新款车型，感觉上它似乎是小改款，但你知道吗？它的改款幅度其实还是全方面，除了你看到它的头灯保杆甚至雾灯哦改得比较低檐，那种侵略性搭配它新式的水箱护罩，你会觉得有一种未来感，会觉得更新潮。那一直延伸到车尾，以这一台车的车身长度，它接近了4.9米，反而会给你一种修长的感觉，而且它的后尾灯。它是有一种类似 LS， 就是旗舰车款的那种造型，所以整个车格会让你觉得更大气。而且我们试驾的 RX300， 它已经配备了20寸的胎圈，所以在视觉的张力上也提升了不少。小改款的 RX 不是只有你看到它在外观上的变革，事实上它车体结构也经过了强化，主要是它除了全车增加14个焊点以外，它在车体的胶合，就是它板件跟车身结构的这个布胶，它也强化了4.2公尺。这样的好处就是，车身刚性提升了以后，它在隔音、安全甚至是操控都可以有些微的帮助。那在座舱陈设上呢？新车款它虽然还是一台以家庭用的 SUV 为主，但是你会发现它在中控台的布局已经变得比较驾驶导向，就是整个宽敞的中央安座它变得高耸，而且它的按键呢全部都是朝驾驶者控制，而且就连它中控台上面的触控液晶显示幕呢为12.3寸，并且往前移了13公分。这样的好处就是说，你可以用触控的操作，或是用排挡座上的 remote control， 你都会觉得更为就手。而且它还新增了 Android Auto 跟 Apple CarPlay。除了这些以外，在安全的防护上 ，Lexus 的 Safety System Plus 在这一台车上，它可以说是全方位的呵护，因为它的 ACC 呢已经改成了全速域，就是你在走走停停的环境下，它也能够作动，而且还有包括后方车流警示，可以避免掉你在日常生活时候可能会出现的一些小意外。在行李箱的空间上，新车款也规划了相当好的空间表现，因为它的行李箱容积可以从519公升扩充到1592公升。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些小细节，比如说它的双前座还有通风座椅，尤其在炎炎夏日坐在这个车上，我会觉得有一种透心凉的感觉。再来就是它的 USB 插槽呢，前面还具备快充的功能，所以在对于常常使用3C 用品的朋友而言，你会发现相当的实用。在动力的搭配上呢，小改款的 RX 一样有多种的动力配置。我们试驾的是 RX300， 它搭载的是一具 2.0 升的四缸涡轮增压引擎。而这具涡轮增压引擎呢，除了有进排气的连续可变气门机构以外，它有多重的喷油系统，等于缸内直喷跟气管喷射，所以它可以在全速域上呢，都可以维持最好的输出。在马力数值上，它有238匹的最大马力，但是在扭力的表现有35.7公斤米。但最主要是这具引擎它是双峰值平原，所以在搭配它的右助手自排，你在行驶的时候你会觉得它不是特别快，但是不会让你有无力感。等于你在走走停停的环境，或是你在郊区，甚至需要瞬间超车的时候，搭配它方向盘后方的换挡拨片，你都会觉得动力表现随传随到。而且它的排挡座上呢，还有行车模式的调节，它除了有 Sport S， 还有 Sport S Plus，
那当然也具备 Eco 跟 Normal 还有 Custom 的这些系统调节，所以等于可以对应不同人的驾驶习惯。原厂0-100加速是 9.2 秒，而且它的极速表现刚好是200公里。在操控的表现上，新车款我觉得最大的特别的地方就是它的操控感会让你觉得有一点点像是劳斯莱斯的那一种飘驰感。你可能会觉得我讲的有一点夸张，但事实上我所谓的飘驰感是它除了有路感回馈精细的特质以外，你会发现它的方向盘的那一种速度感应算是相当的明显，它可以针对不同的路况回馈给你底盘跟路面的对应关系。而且它的 ABS 也就是电子悬吊呢，它有650段可以很细微的调节，再加上它的底盘离地高是 200mm， 除了具备微越野的功能以外，你知道吗，你在开的时候它侧倾的支撑力也有一定的水准，等于你在过弯的时候它不会让你觉得有一种左摇右晃的感觉。而除此之外，你出弯的时候在加速的时候，除了它可以提供一种顺畅而且平稳的超驾感受，这台车还有一个特色，就是它的方向盘还具备了 ACA， 也就是转向辅助的功能。这个辅助功能就是当它结合动态稳定系统侦测到你在入弯的时候它可能会出现推头，也就是转向不足的时候，它会主动的在内侧轮进行刹车调节，所以帮助你在过弯的指向性更好。而且你如果开太快，比如说你提早加速出弯的时候，它侦测到你的后轮可能会外摆，它也会适时的以动力跟刹车介入辅助，所以整体的感觉会让你觉得相当的平稳。坦白讲，新的 RX 在造型的跟动幅度不大，所以看起来你会觉得好像没什么太大差异。但是说真的，我唯一感到比较明显的差别是在于安全性跟操控性能上的提升，尤其它新增的 ACA 主动转向辅助，它真的可以让你在跑山路的时候感受到转向精准与表现沉稳。在价格相距不大的情况下，提升安全跟操控乐趣，新的 RS 会让你觉得很出色。